农历五月初八，懒猫向大家问好。今天的科技新闻有：努比亚昨天发布了努比亚 Z17，该机搭载骁龙835 8G 内存，全球首发 QC 4.0 快充，还支持泼溅级别的防水功能，配置上堪称机皇，2799元起售，这回努比亚真的牛气了。高通推出了 QC 4.0 的升级版 QC 4加充电标准，该标准充电速度提升15%，且更加安全。良心的是，无需升级硬件设备。懒猫不得不为高通这次加量不加价的举动点个赞。有网友爆料称，魅族 Pro 7和 Pro 7 Plus 将在七月份发布，两机分别使用联发科和三星的芯片产品。懒猫只想说，魅族，你都 Pro 了，怎么还用联发科？看来你俩真是一对好基友。六月一号夜间，国家邮政局连夜发文，对顺丰菜鸟之争表示高度重视，及时与当事双方高层进行沟通，强调要顾全大局。而去年刘强东参与某节目时已经预见了这种情况的发生，并称菜鸟物流实际在套牢快递公司。可是懒猫怎么感觉有种乌鸦说话没太黑的味道。今天由 HMD 操刀的全新诺基亚品牌宣布，旗下所有智能机及诺基亚3、诺基亚5以及诺基亚6都将升级到安卓 O， 并且官方承诺同步谷歌的月度安全更新计划，诺基恒久远以及永流传呢。好了，今天的新闻就是这些了，各位可以扫码打赏个两三毛钱儿，大家的支持是我们坚持下去的最大动力。极简又拉风，下周一见喽。